平常打喷嚏流鼻子呢？从前年开始，每年秋天、冬天就容易有鼻涕，然后还咳嗽。对，他今年是从2号开始，有点就是流鼻涕、咳嗽，但是不严重。然后14号就因为吃了一块蛋糕，一下严重了。然后晚上也是咳得厉害，这2天一到2、3点钟就咳得特别厉害。然后你看你妈说的多厉害。含糖量高的东西，包括蛋糕、饼干、面包、巧克力、饮料，这些东西对孩子没有一点好处。含糖量高，糖这种东西有热量没有营养，热量多了它代谢不掉，就导致什么？体内有热。所以说没有内热，招不了外寒，所以说这点热就容易反复出现问题。所以刚我说的1、6，尽量控制，尽量不吃。他现在几岁？6岁，1年级，没有还上大班了啊！明年咱们就是学生了。将来一上学呢，学校有要求，课间有2件事要做，一个是喝水，一个是上厕所。你看有多重要？在幼儿园的时候渴了，主动喝水。跟您幼儿园也待了2、3年了，也都熟了，对吧？不要等着老师给水喝都是不喝，感觉渴了就弄点水喝，喝好了咱就不至于病，好吗？还有一个吃饭的问题，爱吃的情况下，晚饭给他个好的分配，千万别说哟能吃吃吧，吃多了也是平时也是火，好吧？